宝宝不同咳嗽代表什么？结尾像鸡鸣声，时间长且剧烈，可能是百日咳，赶紧来医院。咳嗽像小狗叫，警惕急性喉炎。无痰或者是少量痰，可能是感冒或者是过敏性咳嗽，要多喝水。明显带痰，可能是呼吸道感染、空心掌、拍背排痰，或者是要吃药了。宝宝的咳嗽声其实是身体发出的健康警报。最近核胞病毒等高发，它本身可能引起高热咳嗽，但更麻烦的是，它可能会破坏我们的呼吸道防御屏障，细菌就有机会钻空子，可能变成细菌加病毒的混合感染。这就是为什么宝宝的症状反反复复好不了，只吃一种药效果不好的原因。遇到这种混合感染，得在医生的指导下联合用药。如果明确细菌或支原体感染时，通常会推荐阿奇霉素这类药物，它对支原体等有效，而且儿童用法相对方便。特别要提醒家长，儿童可不是缩小版的成人，给宝宝选药得挑合适的剂型，并严格按照体重计算剂量，遵医嘱服药，配合好好休息，清淡饮食，宝宝才能早点恢复哦。